快快快，看我今天又发现了一个什么好地方。这边是个小闸口，你们说这里边会不会有鱼？外面这一片全是水草，这环境一看就是有大板级的地方。哎，这前面谁还在这掏了一个草洞？这不现成的吗？话不多说，赶紧给他来点窝料。这么多水草，底下得藏着多少鱼啊？嘿嘿，搞里头，在这闸口里边也给他来点窝料，少来一点。走你。行了，就等发窝了。今天这好位置还真不少，你看这地方看着也不错，不知道跟这闸口是不是连通的。来，也给他整点窝料。OK， 来开点饵料，加水，抓板均匀。行了，让它醒发着吧。刚才找了一下底，没想到这个小闸口里面还挺深的。别看今天有太阳，其实这早上的温度并不高，鱼应该还在比较深的位置。来，我先掉到这个闸口里面，看看这里面有没有鱼。锅子已经打下去1个小时了，不吃就逗一下。还没看见口，不过这时候的鱼还没那么活跃，再来多抽几竿。看来这个小闸口里边不藏鱼啊，兜了有半个多小时了，还是不见一口。在这边试一试，看这草洞里有没有鱼。浮漂往下拔，这边要浅一点，感觉这鱼都躲在草里面，会不会这一竿下去就来条大的？哦，逗一下，哎，差点挂草上了。我有一种强烈的预感，这一竿下去肯定能上鱼。完了，这是一动不动呀！哎，这是什么？我的妈！我还以为中鱼了呢，结果就这。走你！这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你们说说，这地方怎么会没有鱼呢？今天不会又要空了吧？这个是我最后的希望了。要是在这个窝子里还钓不到鱼，今天又要打龟了。抛下希望的一竿。来了来了，第一竿就中鱼了，看来鱼都躲在这里面，总归是见到鱼了，小是小了点儿，有小就有大，先收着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唉，你们猜我看见了什么？终于知道这地方为什么没有鱼了。我说呢，前面2个窝子守了半天都没有动静，原来问题出在这儿。来了，看，又一条小板鲫。现在知道为什么外面没有鱼了，鱼都躲在这里来了。先给它放桶里面。又一条，你们可别嫌小哦，就今天这种情况。能钓到鱼已经很不错了，这口是真快，丢下去就吃上了，还好留了一手，打的窝子多，要不然今天又要打龟喽。这是彻底发窝了，丢下去就有口。来喽，又吃上了。双尾，还挺过瘾的，虽然这个头不是很大。这里边的鱼今天要是不把它们钓上来，估计也生存不下去。又是个双尾，嘿嘿，我估计这里边剩下的都是这么大的。进去待着。估计是钓的差不多了，这会儿没什么口了。快快，这么多，倒出来看看。
今天要不是把它们钓上来，在这里边迟早要被霍霍了。哟，逃跑了几个，这一个个的，要是长成大板鸡该多好啊！走，把它们放到外面的大河里。走吧，小宝贝们。